小狗们都安全到家。小老二、小老大，你们就放心吧。而且他们在新家都过得很好。刚去呢，小老二还有一点害怕，因为不熟悉环境嘛，到处打量。第二天就完全适应了，跟小老大一样，已经开始欺负原住民了。他们的主人都特别好，而且都是家里养了狗狗、有养狗经验的，所以小狗到他们那儿我也很放心，完全不存在不适应，跟在家里一样，该拆家拆家，该吃饭吃饭。很快就跟他们家里的狗狗打成一片了。这些呢都是他主人发给我的视频，不过他们好像有点不太会拍视频啊，你们就将就看吧。总而言之，可以看出来小狗们都很开心。老二家呢，除了有一只小黑狗，还有一只大金毛，所以也挺热闹的。而且主人走哪还把它抱着，多开心多幸福呀！家里的老抽金毛都羡慕死喽。小老大就更不用问了，你看看人家这日子都学会坐车去兜风了呢，别提多开心了。刚去的时候听他主人说，听见我的声音还会叫。姐姐不要打我。这个小咪跟个傻白甜一样，还会找我。现在刷我视频完全都不找了，每天没心没肺的，调皮捣蛋一样没落。还学会了登床入室，主人也是惯着他，直接让他上床楼上，哈哈，还给自己找了个奶妈，也是天天欺负原住民哦。小老三呢，你们也不用担心，他主人这几天就来接他了，天天在家带着小金毛调皮捣蛋。给他们找的主人，我觉得都挺靠谱的，虽然是有偿的，但我也不会随便给人家的。如果没有遇到靠谱的主人，我宁愿自己养，我都不会把它除掉的。感谢大家的喜欢，还有对三小只的关心。后续他主人那边也都可以回访的，而且他们也有视频账号，欢迎大家监督。小狗仔们一定会幸福的哟。